水拧了一个口，盘根错节才有白花沟。池塘渔网拧了好多口，鱼上网那个往上抖。星河大海拧了好多口，就像开了锅的玉米粥。叫后黑，叫后黑，难解的疙瘩易解的口。哟，端得起的拳头，伸得开的手。哟，死亡里忘不住难锁的心啊。人群里杂酒，冲不出条牛。哟。绣花的手，往街篱笆张着好多口，自己和自己别做口，树和影子儿闹得傻别扭。摸到驴儿你走不远，脱网的古船你没快走，篱笆能拆网能收，上道的骡子儿你就别回头。小后黑，小后黑，难解的疙瘩易解的口。哟，伸得开的拳头，握得起的手。哟，人生路短，情最长呀。天上人间。恨不得我死了。你看，他给我打成啥样了？你为啥又去赌钱呢？我没说，我赢了。我赢的不是别人，那是苏小个子。枣花，你说那个苏小个子不该赢吗？枣花，你看。我这说的不是假话，我整整赢了他1万块啊！还有，他把那饭店也输给我了。啥？妈的，没见过这种娘们儿，好赖不知，四六不懂。童锁啊，你才不懂呢。我们最怕的。就是男人不走正道。童锁，我说了，你也许不信。过去，你出去赌钱，我连死的心都有。太好了，于嫂，快看！哎呀，你快看呐，快看！今天苏小个子连谎都没挂出来，哎呀，我可太高兴了！哎呀，你说，你们家童锁要是依了你，那还能有今天吗？你也不想一想，咱们家的事儿，你说啥时候依过我了？那是因为你没那个能耐。对。二嫂啊，你二来了。来了。啊，坐吧。哎。坐这。哎，啊，坐这。这。坐。啊，好。哎，二嫂，兄弟我够意思吧？啊？童锁那小子这回啊，可他妈抖起来了。哎，二嫂啊，这童锁他批给你多少？
这少说也得一个数。啥一个数啊？二嫂，我是那种人吗？这你童所的钱呢，我是分文没取。啥？那1万块钱，还有那饭店。饭店啊？啥饭店？这苏小个子那饭店呀，他没跟你说呀？他连你也瞒着，太不像话。人家爱赢啥赢啥，跟我有啥关系？我不管。哎，二嫂，不是我。银锁，哎，快把那东西拿来。哎，二嫂，往后啊，咱们都是自己人了，我就听你指挥了。哎，你二啊，哎呀，我可没这么大的造化啊！你看，来放这儿。二哥，你二啊，你看，这烟呢是进口烟啊，这酒呢那是高级酒呀啊，你把它都拿走，算是二嫂的一点心意。这，哎，二嫂啊，二嫂，你看你都自己人了，你还客气啥呀？哎，你可别这么说，我呢这是小庙，那可容不下你这个大佛啊。啊，是容不下。二嫂，那你说话不算了。我说啥了？我给你立下字据了吗？你不是在哪儿呢？我看看。那你还说给我找媳妇的事儿呢？哦，也不算了。哎呀，这做大媒谁不想啊？不过你别急呀，这着急吃不了热豆腐啊，你得等。不行，我告诉你，你要这么打发我你二也不是好惹的。你二啊，你可别忘了，你偷东西的纪念照片在谁手？你要是想赖在这儿不把这东西拿走，这东西我收回了。银锁，哎，别，二嫂，你说让我走，那我还能不走吗？你看，我走。好。小姑，他这号人，你这么打发了，能行吗？我不这么打发咋打发？这小子一肚子屎半肚子屁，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他现在能坑苏小个子，他将来就能这么对付我。我留着他干啥？给我败家呀！我没说留他，我是怕啥？我攥着他小尾巴，他还能翘到天上去呀？对呀，巧姑。对，我依你啊。哎，你过来。干啥？那饭店咋回事？你们哥俩咋瞒着我呢？哎，你不是说赢了全归他吗？我那说的是钱，我说饭店了吗？那我也没有想到他会赢饭店呢。别又跟我装蒜。不管咋说，他挺大个男人，当我们几个认了错，还答应把钱和饭店都退了，不易呀。三嫂，你说呢？就是啊，三嫂，你呀也别再生气了啊。人家枣花姐劝他那么半天，费了那么多心思，为啥呀？还不是为了让你跟三哥好。你该让一步就让一步，啊。好吧，看在枣花姐的面上，我饶过她这回。那我可让他进来了。三嫂，枣花姐教我嘱咐你，性子别太暴。香草，走啊你！我这个人脾气啊，快点，就是太暴了。哎，来了。
小狗子，走，小姑领你到外边玩去，走喽。吃饭去。不吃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别生气了啊！你看再气坏了肝儿。哎，你要是气病了，我倒乐意伺候你，那你自个儿不是活受罪吗？来，给洗手去，吃饭啊！哎，去，起来啊！人家不是说不吃吗？搞厕所。别给你好脸，你不知道姓啥了啊！出去耍钱还有理了？起来就起来呗，干啥？干啥？吃了饭给我还钱去！饭我吃，还钱我不去。啥？要去？你去。我懒得见那苏小个子王八蛋。你三嫂，去找你爸去。爸爸，挺大个人，拉了屎还得别人给他擦屁股。哎，三嫂，这钱你准备咋样还？叫我看呢，不能全还他，得把他以前骗咱们的都给他扣回来。对，不能便宜了那小子。三嫂啊，我。大哥，大哥，我来看你来了。你来干啥？大哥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。你给我滚出去！大哥，你别生气，大哥，你给我滚！大哥，我给你揉揉啊。苏小个子，你为啥勾引我们家童所耍钱？啊！我勾引他？我啥时候勾引他了？是他勾引我呀！对，我证明。嚯！这马槽里什么时候伸出个驴头了啊？从哪儿多出你这张嘴来？狗上媳妇儿，你家童所赢了我那么多钱，你还来折腾啥呀？这是童所赢你的钱，对不对？这回他赢了你1万，可过去呢，你骗了他4000，这剩下的6000块钱还给你。还有，你这饭店我们也不要。苏小个子，你可看清楚了，咱们可是两清了。可是有句话我得告诉你，以后你要是再敢勾引我们家童所耍钱，我不砸断你的腿，就把那人字2撇倒着写。大妹子，大妹子，大哥，多谢你了。用不着你谢我，要谢呀，
就在你的歪歪心眼里，谢谢那个被你坑得最苦的人吧。你说谁呀？我说的是枣花儿。枣花啊！钱还了，不还我还给你带回来啊！哎，脱衣服干啥呀？睡觉呗。别呀，去野羊滩睡苞米垛呀！不去，风大。拎床被子去。那也不行，有露水。去你！干啥呀？洗脚去。脸都不要了，还要什么脚？丢脸了？那赖谁呀？赖你。全村的人都知道我怕老婆。你还怕老婆呀？我看是老婆怕你。你看你多有能耐啊！啊，这一举手，凳子摔了个稀巴烂，差点没把我们娘俩给砸死。摔个破凳子怕啥？正想换新的没地儿扔。哎呀，去呀！干啥？昨天你推了2个跟头，还嫌不够是咋的？还想把我往哪儿踹呀？踹外屋地里去。干啥？饭在锅里。瞧把我忙的连饭都忘吃了。哎，喜鹊，你回来以后见过枣花了吗？问这干啥？你还知道有枣花这个人呢？你看你，喜鹊，这个我们俩的事儿都是你帮的忙。现在我们俩这样，你可不能撒手不管呐。我是你什么人啊？非管不可。哎，小庚啊，咱俩得把话说明白了。开始我帮忙不假，那是因为枣花活受罪，你呢又死窝囊。看着你们俩青梅竹马硬给分开了，我气不过。哼，后来呀，我看你花钱买枣花，我就看透了，你们非有今天不可。好，过去的事儿咱就不提了。哎，喜鹊，我呀就盼着你回来。回来呢，你可以帮我劝劝枣花，替我说几句公道话。说啥公道话？你看吧，我不让他上大栓那个饭店，他非要去。后来呢，他又跟我赌气搬出去住了。哎，我是怕他冷着，怕他热着，怕他冷清，又怕他孤单。我把那冰箱、彩电的我都给他搬去了。哎，把现金、存折也交到他手上了。啊，对了，还有首饰。哎，你还让我咋的呀？他就是打着灯笼找吧，像我这样的男人，也就是我吧。哎，我说，你是不是以为这样就够了？哎，咋的？咋不够啊？他想啥有啥，要啥买啥。哎，这十里八村的，你打听打听，能过上这种日子的，能有几户啊？哼，我说小庚，你是不是感到很自豪？哎，你是不是觉得很富有？咋的？那还有人说我穷啊？对，你是穷，而且很穷。我穷？还很穷？你穷的只剩下钱了。
啥？哎，喜鹊，你回不回去啊？我先不回去了，我这儿有点事儿，你们先走吧。先走啊！我不走。回头见。再见。回来。喜鹊，这都是你们的人呐？啊。来了这么多啊！这才哪儿到哪儿啊？大队人马呀，明年才来呢。这盘龙岭啊，就要大变样了。变样好啊！哎，小庚啊，你变不变呀？我再变能变到哪儿去啊？我还能变得跟你们一样啊？哎，小庚啊，像你这种人呐，我说啥都像蛤蟆跳井，不懂。我说喜鹊，你不贬斥人，好像就不会说话似的。我可不是贬斥你啊，我是觉得咱们俩是越来越说不到一块儿了。哎，啥？我说喜鹊，喜鹊，你才离开这穷山沟几天呢，就不够你穷显摆的了。哎，你，切！咋了？生气了？他那人呐，说出话来都能噎死人。别理他。你什么都知道，为啥还跟他凑合着呢？哎，你呀，不信我的话，后悔的日子在后头呢。喜鹊，你说他一直不吐口，我有啥办法？啥办法？想过河，又怕失了鞋，那河怎么能过得去呀？枣花姐，不信呢，你就看着。眼下咱这儿，不是还不兴老人谈对象吗？我呀，非给我爹找一个不可。又说傻话了。哎，不是傻话，是真话。咱们的日子过好了，也富了，又不是没钱花，凭啥非叫老人孤苦伶仃的守着枕头过一辈子呢？是吧？枣花。枣花，枣花，大哥，我多谢你了。你谢我啥呀？枣花，我知道，如果没有你，我那钱还有那营业执照，童所他不会还我。枣花啊，过去你对得起大哥，可大哥我对不起你呀。哟呵，今天太阳咋从西边出来了？哎，过去我光知道赢别人，不知道这输是啥滋味。现在我尝到了，前几天我连死的心都有啊！我，老苏大哥，往后啊，只要你们不耍钱了，就啥都有了。枣花啊，这是我的一点心意。别，这可不行，不行。枣花，你要不收下，我这心里不安啊。老苏大哥，你把我看成什么人了？
我说不收就不能收。这，哎呀，是大叔啊，这是我给枣花买的东西，这他不要，干脆孝敬您吧。给枣花？哎，你这个没有良心的、没有脸皮、没有人味的畜生你呀！啊，你坑了枣花，你坑的还不够吗？你他妈今天又到这儿来了啊！你大叔，我他妈不是这意思啊！前几天我跟童所玩牌不是，是枣花给我们说和的啊！是童所他赢了我，童所玩牌你呀！你个坏蛋，你我他妈揍你！你坑了枣花，你还不够，我打你！我揍你！大叔你坑枣花了！你把枣花服了！大叔你哎呦，你听我说呀！你坑了枣花，到这儿来！你快走啊！哎呦，快走啊！枣花小庚，老苏大哥，您的脸是怎么了？我是自作自受啊。小庚啊，我知道你心烦，也知道你讨厌我，我只当你说一句话就走。你老苏大哥我不是人啊，我当你说的枣花和大栓的事儿都没有啊，真的没有啊。你没有，为什么你瞎说？我是想把他们饭店搅黄喽。枣花是好人呐，我真该。小庚啊，我对不起枣花，也对不起你呀。你打我吧，你打我几下，出气啊！真的，你打吧，打呀！我叫你造谣！你给我滚！滚！
喜鹊，谁呀？啊？喜鹊，谁呀？谁？啊！啊，大栓呐，你也上这儿来了？上这儿咋了？上这儿不会再碍你的眼了吧？你不在那个饭店了？哼，我怕人说我在那儿勾引他老婆。哎，别这么说。哼！哎，大栓。喜鹊，喜鹊，哎，谁喊我？我。你不是骂我臭显摆吗？现在又来找我来了，干啥？喜鹊，苏小个子去找过我了。他说大栓和枣花的事儿都是他造的谣，过去的事儿都怪他。都怪他，不怪你呀？他说的，我信了。叫我说呀，造谣的、信谣的，是柳条串王八，一个真上的货。喜鹊，你咋解恨，就咋骂吧。你骂完了，消消气儿，还得帮我去劝劝枣花。说实话吧，我是看透了。你们俩呀，这里要是不变变样，谁硬把你们捏在一块儿，谁就是作孽。哎，枣花姐，你看，我们厂这大楼啊，盖起来3年多了，去年1年光出口就赚了100多万呢。啊，翠翠，你们厂长真是咱后屯的苦妞啊！啊，哎呀，你咋不信呢？就连你咋跟小根谈恋爱，后来咋嫁给童所，又咋跟童所离婚，哎呀，反正你的事儿啊，他都清楚。请吧，这位就是我们厂长贝珍珠女士。你好。哎，认出来了吧？她就是我们的厂长贝珍珠，人特好，和工人们在一起啊，一点架子也没有。走，我们先进去啊，等她和外商谈完了，咱们再跟她说。啊，别了，翠翠，咱还是回去吧。啊，哎，等等我，请进吧。好，请吧。好。枣花姐，咱们不是说的好好的，你咋又变卦了呢？翠翠，你别看人家今天太忙了，咱们改天再来吧，好吗？快上班去吧。枣花姐，我昨天夜班，今天我休息。哦，那走吧。枣花，过去的事都怪我。我现在肠子都悔青了。这些日子，我连做梦都梦见你。我惦着你，也惦记着咱们的孩子。枣花，千错万错，都是我的错。我该相信你，我不该相信苏小个子。快起来吧，枣花，你要是不答应我，我就不起来了。
快起来吧！我不起来。哎，枣花姐。哎，小庚啊，你这个男子汉大丈夫，怎么刚才矮了半截儿啊？啊？喜鹊，我喜鹊，枣花，我差点忘了，二姨后天到。咋？枣花姐，你二姨要来呀？嗯，这是她的主意吧？嗯，这是在搬救兵呢，知道不？枣花姐，你可千万记住，不能心软。就是二姨来劝你呀，你也不能退。就是，枣花姐，我看出来了，你们俩呀，离不了。可是呢，闹腾成这样了，咋的也得让他好好买个教训不可。他这一哭一跪的，就算完了。磨的不少了啊，是。吁，再来一勺吧。小豆瓜，小豆瓜，哎，你这是发我多少钱？这400啊。你们发多少？600。凭啥少给我200？哦，三哥，就为这个呀？你听我慢慢跟你说啊。啊？那前几天你又跟苏小个子去少钱了吧？为这个给你扣了。扣去了？凭啥呀？咱开的不就是个豆腐房吗？该你管的，不就是个小豆腐吗？我工没耽误一天，豆腐没少卖1块，你吃饱撑的。你干啥给我扣啊你？哎，三哥，那你卖豆腐回来晚了，去赌钱，咱也不能说算对吧？我那是业余的，正事没耽误，你管不着。家有家法，店有店规，咱这豆腐店呀，可不允许走歪门邪道。不行，你到底补不补？你说什么得给我补上。这不可能啊！这，你好啊，快过节了，你别找我不痛快。三哥，我现在不让你痛快，是为了你以后痛快，懂吗？你少废话，啊，这钱你补不补？不补，不补？好啊你，我今天把你豆腐房给砸了，补不补？三哥啊，咱这豆腐房办起来也不太容易，你为他也流过汗，也吃过苦，愿意砸你就砸吧。哎呀，走！笑什么笑？驾！走！香草、豆瓜，今天也不早了，你们俩先回去吧。啊，行，我们先走了。走。那我们走了。走吧。把他气得够呛。哎呀，三哥没话了吧？呸！妈的！童总儿，你想干啥？妈的，他凭什么扣我钱？以前是我徒弟，现在呢，是我妹夫。妈了个巴子的，跟老子来这套！叫我说，人家豆瓜扣的对。啥？你尿了炕，还想睡干床？谁叫你自个儿出去耍钱了？那是苏小个子和二嫂勾引的我。得了吧你！自个儿长得丑，还嫌着镜子歪。你身上要是没屎，那狗会跟着你呀。那这人活在世上得长点志气，有了错得知道改。我是苏瓷碗，雕不出细花纹。雕不出来也得雕。好，雕，好吧。哎呀，笑
那狗剩媳妇儿不就是个寡妇吗？你们看看，童锁啊，自从娶了狗剩媳妇儿，那乐的走起道来，呵，悠悠的。哎呀，这年头啊，连寡妇都吃香了。听说喜鹊啊，还要想给他爹找个寡妇呢。是啊，咱们村的花事儿啊，越来越多了。哎，你们听说吗？那小庚啊，让枣花给折腾的没辙了。咋了？一个电报把他二姨调来了。是吗？哎呀妈呀！别看人家也是农村人，可在城里儿子家待了几年，舞的比咱们白得多。50多岁了，那腿脚贼利索。这回呀，咱们村儿又多出个寡妇。啥？出啥事儿了？又多出个寡妇，谁家出事儿了？哎呀，这别人家出事，你们咋还笑啊？哎呀，谁家也没出事儿，枣花他二姨来了，真的。枣花他二姨来了，可不是吗？哎呀，那我得看看去。去吧。这，小龙头三婶儿，哎，香草，哎，大嫂来了，香草，大嫂，大嫂，大嫂，小豆罐，怎么了这是？大嫂，走，快走。怎么了？啥事儿啊？哎呀，走啊！哎，上哪去？哎呀，我刚才听说枣花她二姨来了。